鸡蛋不要总是炒着吃了，如果你以后想吃鸡蛋，一定要试试这个焖鸡蛋，鲜鲜滑嫩，做法简单，特别好吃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小苏。首先准备上2-3根的小香葱，切成漂亮迷人的葱花，装盘备用。接着取一个量杯，往里面磕入6颗清洗干净的新鲜土鸡蛋，用刮刀把蛋液搅散，过滤一下，口感更细腻。我每天都会分享一道家常美食，点击关注和收藏，想吃不会做的时候可以随时找到我。您的点赞就是对我最大的支持，非常感谢。接着我们往量杯中加入适量的凉白开，水的用量是蛋液的 1.5 倍，量杯中自带有刻度，方便计算。接着准备一口不粘锅，往里面倒入少许的食用油，锅中油热，放入1勺辣椒，开最小火，炝出辣椒的香味。然后加入凉白开，调味只需加入1小勺盐巴，少许的零添加薄盐生抽，开最小火，把汤汁煮至微微沸腾，像这样冒着小泡泡即可关火，然后把蛋液淋进来。这个时候千万别开大火或者是中火，否则就容易成了蛋花汤。淋好之后，用勺子迅速的搅拌，把蛋液和料汁混合均匀了，就可以盖上盖子，开最小火焖上10分钟。大家看一下，这是火苗的大小。时间到了即可关火，撒上葱花，美味继承。一道非常好吃的焖鸡蛋我们就做好啦，相信很多人都没见过这种做法。这样做好的焖鸡蛋就像鸡蛋羹一样，鲜香滑嫩，特别入味。给它分割成小块，装入盘中，我们就可以美美的享用了。比煮着好吃，比炒着更香。自从学会了这个做法，我们家1周吃上8次都不腻，每次一上桌，大人小孩都爱吃。喜欢的朋友快试试吧。